如果你经常看流媒体的话呢，一定知道奈飞、迪士尼等等平台。其实作为影音大佬 Sony 自己也有他自己的平台，它就是 Bravia Pro。今天跟随我一起来看看它到底表现怎么样。嗨，大家好，我是小鹏。其实 Sony Bravia Pro 出来也有2-3年了吧，只是它没有登录第三方设备，目前只能在 Sony XR 系列电视中看到它的身影，并且并不内置在内地国行电视中。想要体验它的话呢，首先你得看看你的电视机型号是否在支持的范围内。我们在 Sony 官网上查询到 Bravia XR 系列的 K 系列和前年的 J 系列都可以支持。另外，前面我也说了，内地国行并不内置 Bravia Pro， 我们需要自己寻找安装包，而且一定是当前最新的版本，因为它在启动的时候，如果检测到有新的版本，会要求你更新，否则无法使用。但由于国行电视没有 Google Play 商店，所以每次有更新，得需要自己手动去解决。好了，我们打开 App 后呢，可以看到这里有一行提示，你需要有美国的 IP 才能看到它，而且你应该也注意到了，我的只有5部可兑换电影券和12个月无限流媒体服务，正常来说应该是10部和24个月的。我猜测可能是我的 75X90J 电视是前年买的，由于过了太长时间，导致现在才去注册，可能时间上就晚了。另外呢，京东定制版的这里应该也没有，比如 91J 这样的尾号是1的电视都不行。好了，万事俱备，我们点击创建账户，勾选所有选项，来到下一步进行注册账号。如果你是国行电视，这里不能使用 Google 登录，因为并没有内置 Google 框架，所以只好自己输入电子邮箱地址，选择创建密码，随便输入出生日期，这时却提示网络中断，无法注册。其实在这里我卡了好一会儿，起初以为是网络问题，我查了家里的网络，确定并没有故障。在一番折腾后呢，最后发现原来在输入电子邮箱地址的时候，我使用了 QQ 邮箱，才导致网络中断无法注册的。在我更换成 Gmail 后呢，顺利成功完成注册。大家在这一步的时候要注意了，反正坑我已经帮大家踩完了。这里还提示 PureStream 高码率，我当然是选择启用。OK， 好不容易终于进到了首页，左边栏有搜索、影音库、无限流和 MX Enhance， 包括 Studio Access。Bravia Core 里面的内容是分为无限流和电影兑换的。无限流的内容其实就是免费观看，还记得前面注册送的12个月时长就是指的它，而剩下的内容就是要额外付费了。好了，我们先来看看免费的内容。由于我现在用的还是美国 IP， 所以中文支持不多。其实在注册完账号以后呢，你完全可以使用其他的线路，比如香港 IP， 这样的话呢，中文字幕包括繁体都会有很多的内容了。另外在 Studio Access 中还可以观看电影幕后的制作过程，对影迷来说这就太 nice 了。而对于额外需要兑换的内容，我来试试看，点击这个使用一个点数兑换，它会把电影存到你的影音库中，供你随时享用。 Bravia Core 的内容质量都还不错，有 4K HDR、4K MX DTS 音频。另外这里还有个隐藏的技巧，你在播放 MX Enhance 的时候呢，遥控器在图像模式中可以选择该模式。索尼电视会对 MX Enhance 内容进行优化，而在下面还可以开启 Bravia Core 的校准模式，这个只有在你使用 Bravia Core 这个流媒体的时候才能够看到它。把它打开以后可以看到原始的画质，它与 MX Enhance 是2选1，至于哪个更好，其实就看你自己的喜好了。Sony 借由自身强大的影视资源踏足流媒体平台，不过它的模式还是显得有点保守，它必须使用 Sony 电视使用，这样就排斥掉了大量其他电视品牌的用户。所以目前推出服务也有差不多3年了，
规模还是无法和其他传统流媒体平台抗衡。总体来说呢，如果你是 Sony 电视的用户呢，并且追求高品质的电影和音乐观看的体验， Sony Bravia Pro 是一个很好的选择。但如果你使用其他品牌的电视或者预算有限，那可能有其他更适合你的流媒体服务。我是小鹏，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